my feelings. Noticing you really like me. Can't control my anxiety. Feeling like I'm touching the sky. Hi, 大家好。第一眼看是不是感觉我生病了？但是我没有涂口红。今天呢，主要跟大家分享一些比较平价又好看好用的唇膏以及唇釉。视频呢，总有一些粉丝想让我分享一些比较平价呀，适合学生党啊，适合贫民窟女孩呀、下水道女孩呀、各种女孩呀买得起的好用的唇膏以及唇釉。这次呢，就准备了一些跟大家分享。我现在这个样子呢，就足以说明了口红对女生的重要性，因为这样真的很像病入膏肓的样子。再说明一点，就是我个人对口红和唇釉的要求没有那么严格，比如说它要十分的不沾杯以及十分的不掉色啊，因为在这些问题在我眼里来说不太重要，因为口红掉是很正常的事情，我们可以随时补嘛。假如你是对口红有十分严格要求的话，我建议你就是参考性可能不强，因为毕竟便宜嘛，一个不可能会做到十分的好，就算大牌也不可能做到十分的好，所以大家理性种草。说一下我现在的拍摄条件嘛，就是我对面就是阳光，所以呢我就是一个自然光的拍摄环境，没有打任何的光线。但是我想说，口红千千万，在你的唇色上面显示颜色未必就是在别人嘴巴上的颜色，会根据自身的唇色条件它颜色会有所不同，所以呢大家还是要理智看待，请多多给我点赞和转发好吗。第一支要跟大家分享呢，就是露华浓的唇笔225，它是一支深豆沙色，显色度高，饱和度也很高，颜色呢属于比较知性温柔，而且很日常，不挑肤色，质地呢比较顺滑不干。个人觉得呢，露华浓的这个唇笔系列非常好用，而且十分容易卸妆，价格也很便宜，很值得推荐给大家。卸掉之后呢，我会再上一点点粉底，然后再用粉饼定个妆。接着就是第二支，这一支呢是露华浓唇笔250，是一支正红色，薄涂呢很有活力，厚涂又比较有气场，而且非常显肤白。还是一样，他家唇笔呢都是比较顺滑不干，而且颜色饱和度显色度都很棒。同样唇红齿白，当然是比较显牙齿白的一支颜色，这支颜色呢是完全不挑任何肤色的，而且也是一样非常非常的好卸出，推荐指数5颗星，赞。第三支要分享呢，就是梦妆唇笔的21，相对于露华浓来说呢，它的质地会更干一点，颜色呢是那种带一点点杏调的豆沙色，超级好看，就是很元气又很温柔的感觉。它的颜色饱和度呢也不错，像这支的话就比较适合皮肤白一点的妹子，像平时不太习惯哑光口红的呢，在之前可以上一层润唇膏。还想说一句，就是颜色太美了，太美了，同样卸妆程度呢也是非常的容易卸除。第四支要跟大家分享的也是梦妆的唇笔16，它这支颜色呢就是很正宗的，也是比较经典的豆沙色，比前面那一支呢会更偏粉调一点，很唯美的一个颜色，而且非常日常也提气色，这也是我百用不腻的一支唇笔，非常非常值得推荐给大家。又是卸唇，这一支呢也是同样非常的好卸除。第五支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米拉尼的这个金管67，它是一支哑光唇膏，但是一点都不干，非常非常的顺滑。个人觉得它是一支非常正的大红色，就是完全没有任何偏冷偏暖，就是一支很纯调的大红色。颜色呢饱和度很高，使用感非常好，性价比也很高，非常值得推荐给大家。像颜色饱和度高一点的话，一般卸妆时间会停留的长一点，同样也是很好卸除的。第六支要跟大家分享的呢，就是露华浓的225，它呢是一支奶油质地的唇膏，超级顺滑，真的跟德芙一般，纵享丝滑。这支很显气色的橘调豆沙色，非常好看，日常而且不调肤色，它算是露华浓比较热门的一个色号。我觉得是没有什么缺点，很好用，5颗星推荐给大家。
易卸程度呢也是非常好卸的。这样呢，六支唇膏部分就试色完成，接下来就是换个造型，咱们接着试色唇釉。第七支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 Espoir 这个唇釉 PK005， 我觉得它是一支直男会很喜欢的桃粉豆沙色。这一期好多豆沙色，它这支呢就是甜美又很日常，很好看，质地呢是那种比较轻盈不厚重，比较舒服的那种，上嘴是哑光，但是也不拔干，有一点点味道，但是我觉得是好闻的味道，自己是完全可以接受的。总的来说各方面还是不错的，它算是一支比较轻盈的豆沙色，卸妆力度呢也是很容易卸低。第八支跟大家分享就是 NYX 的唇釉17，它呢是一支非常美的橘棕色，薄涂呢会更偏橘，厚涂呢棕调会重一些，质地会比前面那支 Espoir 会干一点，但是非常非常持久，涂之前呢可以先护理一下自己的唇部，但是对于卸妆难易程度呢会比之前的都要难卸一点，基本上就是要卸两遍才能卸得干净。第九支要分享的还是这个 Espoir 的唇釉，它呢是一支比较冷艳性感的酒红色，很显肤白，薄涂呢就是日常，厚涂气场就会非常强大，整体的质地呢很轻盈也很持久，同时呢也是比较容易卸除的。最后一支呢就是 Sleek 的这支唇釉，它呢是一支很重口的后麻色，说实话比较挑人，然后有点后悔给大家分享，不过还是跟大家分享一下使用感受吧，有点不好闻的味道，然后厚涂颜色有点涂不均，还是不怎么推荐给大家。好啦，今天的一个平价口红以及唇釉试色分享就到这啦，希望